墙壁有音阶，那接下来我要带给大家一首生日快乐歌。我想要跟你们介绍一下我桃园的厕所的墙壁，因为我的墙壁有音阶，音上面可能会有一些些落差。表演开始，那我们先爬音阶。那接下来我要带给大家一首生日快乐歌。再弹一首 Cash 的《世界尽头》好了。曾经，听我的点点，我从日走到夜，心中。
你知道吗？这些歌二十年了。少了我的手背当枕头，你习不习惯？你的望远镜望不到我被搬出的孤单。当你孤单，你会想起谁？你想不想找个人来陪？不懂感情走煎熬的我们，都以为相爱就像风云的善变。你说给过我纵容，沉默是因为包容。如果要走，请你记得我，写一首简单的歌，让你的心情快乐。爱情就像一条河，难免会碰到波折。我的爱明明还在，转身了才明白，该把幸福找回来，而不是搁置缅怀。